床啦！我们昨天晚上在那个独库公路的桥马服务区露营，然后现在起床，早上9点多啊。我们看一下外面的室外温度，7度，又下雨。起床啊！我们先把灯给打开。哎呦！我们把窗帘打开。窗帘它新买的都是有磁铁，必须要开着门。外面下雨，把所有的窗帘都打开。我们这个是从后排引了一个排插，是利用移动电源的。这个看到吗？可以说是一个取暖器，但是它实际上它是一个烘干机的那个主要机器。之前我们是拿来做烘干的。我们起床的话，就是先把车内的温度升高，然后避免感冒。这个是我们一物多用的一个方式。我们主驾驶座不会放任何东西的，因为怕紧急情况之下，我们可以立马启动车子开着就走。东西基本上全部都是放在那个副驾驶这边这个位置。我们起床了以后，外面下着雨，玩床车的很多困扰就是下雨天怎么收拾东西呢？因为东西都往前面放了，就算是穿着雨衣撑着雨伞，也难免会有那个雨水会湿到。那今天我就给大家展示一下我是怎么收床、怎么铺床的，怎么把我的东西直接整理。我不下地，我直接在车内整理，就直接开着车出发。那我现在就开始整理给大家看咯。哎呀，开工！哎呀，这个是黄袋子，我们直接把那个被子塞进去。塞进去的目的就是为了让它节省空间，收纳比较方便。我可能是在 hold 着，因为我车子本身的原因没办法让我坐直，这是车子本身的弊端。但是在没有条件换车的情况之下，那又想出来玩，然后我们就只能折腾自己原来的车子。那可能就会有朋友质疑说，那你为什么不住店呢？那我反问大家，你去阿里无人区的时候，你想住店都没有。所以那我们就玩自己的床车吧。这个大袋子只能装2张被子，一张大的那个羽绒被，加另外一个羽绒的睡袋。OK， 这个是一袋，已经装好一袋了。我先把它放到后面去。看一下，这个就是我们睡觉的一个空间。其实只是缺点就是没办法坐直，但是我们睡觉的时候腿啊各方面都是很宽敞的，长度也是够我们。之前一直都没有给大家展示过，现在给大家展示一下。看一下这2个小风扇。那我们继续收拾吧。这个是我们的电脑包，我们先放过来。这个是2件羽绒服，因为天气还冷，还不敢放到那个上面。等天气暖的话，我们直接把这个羽绒服放到车顶，这个就不用动了。我们主要搬是有2大件，一个是这个大的行李箱，还有一个是我们底下的一个塑料箱。就这2件，这个是我们一个是装行李的，一个是装吃的，主要是这2个。我现在就把这个放过来。
因为我们后面的空间是宽的，所以我们拿过来是可以随意摆放。你再把这个放上去。OK， 这两个放好了。这个是一个大的一个塑料箱，我们再抬过来，拉好些。OK， 这个大件收好了。这个是一个大包，然后之前装了2张被子，现在再装另外2张被子。这个是一个羽绒睡袋，这个是我们之前的那个第一张垫子的那个被套，我们直接把它塞进去就好了。现在被子懒的都是直接塞进去，它就可以成一个大包，节省空间。这个包我们直接把它放在后面，看3大件全部已经放好了，然后剩下的就是一些零零散散的东西，就是一些吃的。好了，我们装好了，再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整个空间。这就是我们基本的行李：背包、2个枕头、行李箱、被子、一箱吃的、羽绒服，剩下的就是一些散的东西吃的，再把它拎上来就好了。这就是我们直接收床 OK， 结束啦。这散的东西，小小包的。这是一个小背包，1包吃的，2包吃的。这个是我们在新疆买的一些特产，这个也是1包吃的。还是1包吃的，这是脏衣服。OK 啦，我们就装好了。剩下的电饭锅是固定放在我那个脚踏的位置，方便我们做饭吃。还有1包米。OK， 东西搬完啦，我也过来了，我们直接开着车就可以走了。这是我们整理后的一个状态。这个垫子我们是不收的，所以睡觉跟起床都比较方便，少收拾东西。至于会不会来查这个，我们在西藏遇到过2次，他如果不给我们这样子做，我们就把它收起来。在新疆没有遇到过，所以目前我们还是这样子的一个状态，就一直放着，我们不动。收拾东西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方法，就是雨天不下车，直接在车内收拾。大家如果觉得我这个方法好的话，请给我转发、点赞、评论、收藏。同时，大家还有更好的方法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给我，我们相互交流、相互沟通。好了，我这一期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准备要出发啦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